3个止咳小秘方。第一个金桔蜂蜜膏。做法很简单，金桔用盐洗干净，一切4瓣，去掉里面的籽。不去籽的话会有苦味儿。把这些去了籽的金桔倒进锅里，这个锅一定要是无油的，然后加入蜂蜜。我买的这个是半公斤的金桔，大概放了4大勺蜂蜜，然后开小火慢慢熬煮，全程不用加1滴水，一定要用小火。熬上4、5分钟以后，金桔里的水分就会被自然的激发出来。这个时候一定要不停的搅拌，熬上20几分钟后，就像这样没有水分了，就差不多可以关火，放在一边冷却。变温后再加上2勺蜂蜜，拌匀以后就可以装瓶了。这个瓶子一定要是无水无油的，放冰箱冷藏10天半个月也不会坏。如果家里老人孩子嗓子不舒服，咳嗽总不好，就每天喝上2、3杯。第二个蜂蜜腌白萝卜。白萝卜去皮切成小丁儿，挖2勺蜂蜜腌10几分钟，萝卜里的水分就会被全部腌出来。要是家里有人咳嗽总不好，就像这样每天腌上1小盘，连续吃几天，对止咳是有帮助的。第3个大蒜蜂蜜水。大家都知道，孩子咳嗽的时候煮一些大蒜水喝是很好的，但是直接喝蒜水很辛辣，很多孩子都喝不下去。这个时候我们把蒸好的蒜水凉温后再加一点蜂蜜，口感会好很多，而且止咳的效果是1+1大于2的。